这个本来上了热搜词条，但是被删干净了啊！据说是北京公安发布的，啊，全网寻找京 A 8852。就是一个老年人呢，天热了，结果呢中暑了，好像躺在那里了，然后呢恰巧被一个京 A 8852警车看见了，然后民警下车就救治了，啊，那么。北京公安的发布的意思呢，这是谁？我们要全网找到他，就是这样的一个事儿，啊，也上了热搜词条啊，你看，全网寻找啊，为什么被删呢？但是大家的这个议论可能让他们有点受不了。警察找警车，把北京的警察的能力体现得淋漓尽致。你找一个私家车找不到也就罢了，你连一辆警车都找不到，你没联网吗？警察找不到警车，笑掉牙了。某些单位的信息化项目都给关系户了，导致落后又垃圾。全网找警车，因为警察做事不留名，所以要找警车。在首都找警车，你这是啥意思啊？我发了好几条也看不明白，是警车被偷了吗？啊，平安北京朝阳，最后一看删掉了啊，真的是看不懂，你这是干什么？怎么这么无语啊？人都看傻了，这不是警察该干的事儿吗？是警，视频也是民警自己的记忆录仪放出来的，还要全网找，宣传部门你拿大家当傻子吗？被嘲到山伯，这么容易破防吗？哎呀，接济老百姓不好带，这些老百姓。谢谢大家。